题目是什么呢？来，请问 LG 冰箱直须变平压缩机一共有几年的保护呢？这个我们有一直跟大家强调，相信大家都知道。来，大家准备好了没？好，听讲师们。有人突然变菜了，是不是？讲师都学到哪一位吗？觉得声音很热情的。这个真的是很快。10年保固没有错，大家掌声鼓励他一下。掌声鼓励。好，接下来下一题。下一题比较难一点点，但是我们刚刚有特别跟大家强调，相信大家应该知道答案，对不对？而 Smart 先进过滤系统也有经过哪一个国际单位的认证，叫做什么 I 开头的英文字？有提示到吗？不要讲错了，英文字要面对哦。来，预备，1、2、3。中间那个女孩子，戴帽子女孩，都想吃什么 ？Internet， 非常好，恭喜答对。不是 Intel 哈，对，是 Internet， 要大家记好。没有错。来，我们还有赠品吗？还有吗？我们讲师要加码送哦。加码一下好不好？我们把那个赠品好，最后一题，这几包要给到3包，用好啦，2包，好，最后一个，刚才讲门中门的优点跟好处嘛，对不对？谁能够告诉讲师门中门为什么我们要做的？有什么优点好处？随便讲个2点就好了。来，1、2、3。这边戴眼镜的先生，我瞄到你非常的快。来，门中门有什么优点好处？为什么要做门中门？第一个话就是说，你双手拿东西的时候，那你可以按一个 touch 就可以把门打开，方便性嘛，对不对？方便性。还有就是那个我可以一目了然先看到里面的那个，我可以拿到里面的想要拿的东西，先拿到想要拿的东西。这边要跟大家讲因为我们实际的那个销售的机种，这是为了展示，所以有做动作。赶快给你一个机会再补充一点。通常如果说，小冰箱跟大冰箱，它那个我可以先开外面那个门，它那个耗电量就比较省电。对，省电，因为漏出什么比较少，漏的冷流比较少，对不对 ？OK， 非常好，大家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好，最后了我们即将结束再利用一点时间刚刚介绍的，我相信各位对于我们 LG 的商品功能的一个功能性会觉得它非常的强大，也可能有一些没有办法在课程中一一为各位解答的。那开放这一小段时间各位有什么问题，我们自由提问，好不好？好，有问题会员朋友们就可以举手一一来提问。来，这位先生最快。我想问一下，这个冰箱这个过滤系统，它大概多久要更换？然后它大概的单价是多少钱 ？OK， 好，这个问题非常的好我们的这个 Smart 先进过滤系统其实各位不用强记说要什么时候会更换，因为我们的这片纸面板会秀出来。好 ，OK， 会秀出来那我们新款的这一个冰箱的设计这个5门的已经升级为终身使用你不用更换了这个是跟大家讲了你可以不用再做更换了。OK， 我们有第2代的这一个 Smart 先进过滤系统。好，还有没有其他会员朋友问题想要提问呢？我想请问一下，就是说刚刚你有介绍说那个 APP NFC，就是因为我想请问一下说，因为我刚看的时候是英文版，那像有一些英文方面不是很好，或者是一些妈妈们，他们对于英文方面不是很清楚了解，那是不是有这个功能变成为繁体中文？那还有另外就是说，刚刚你有提到，就是有2种功能的那个洗衣的模式，因为你没有提到就是说省水的部分7.5%，那我想请教一下，如果你们是一般的，比方说你们实际上的数据，就是说可以省多少公升的水？因为一般来讲都是7.5%，有些人可能对这个概念不是很清楚。如果说你今天讲说我原本是用10公升的水，可是现在减少一直有减到2、3公升或4公升，至少说人家会看得比较清楚。OK， 好，没问题解答您的。
APP 哈，各位放心啦，因为现在它还会上市嘛哈。那我们接到的是韩国原装进口的这个样机，哦，所以它还没中文化。到时候正式上市的时候，我们会把 APP 改为中文。哦，这个请各位放心哈。我们因为我有翻译，所以我知道这个哈。OK， 那第二个哈，我们省水到底多少 ？OK， 这个是很重点的一个问题了哈。当你即使是半桶哈，我们讲直立式这个洗衣机哈，你半桶的这个水量哈，大概就已经有多少？各位知道吗？你每一次注水注半桶就好，大概就已经有60公升的水，了解哈。那你洗衣服的过程中，一洗二清，等于说它有一个注入3次水的这个形成的时候，它就有将近200公升的水，200公升就是200公斤哦，就这样的水就流掉了。好，所以节省27.5，你就可以算得出来，至少省多少？好，省了将近60，哦，60的这个，哦，这等于说已经省了1次注水量了哦，这是省非常多的。那60，我们回过头来讲，你用在这个滚筒，哦，如果是你买渺小公斤数的哦，它从头洗到尾绰绰有余，我帮你洗干净，哦 ，OK， 好，那因为时间有限了哈，开放最后一题，好不好？好的，最后我们有3位朋友提问。刚刚我有先看到这位，在上一个提问的时候，好。讲师，我想请问一下，那洗衣机的第3代的那个过滤系统啊，是，它虽然是不用集成，那跟着水流跑出来，对不对？那这样跑出来不就堵住排水口了吗？哦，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哈，我刚上课中有解释嘛哈，因为我们这个洗衣机。它是接近滚筒的这样洗衣方式，我们讲滚筒是洗得干净又不伤衣料，对不对？最接近手洗的。那我们又标榜什么？70摩选妈妈手洗，对不对？我们不管是直立或者是这一个滚筒，都是70摩选妈妈手洗。等于说它相对的跟滚筒一样不伤衣料。哦，各位会发现刚刚的一个影片嘛，我们是衣服拉开了不会纠结。哦，那既然不伤衣料，会不会产生过多的棉絮？就不会。好，那各位会发现，其实滚筒也没有在做那个棉絮过滤网，它底下是杂物的过滤网，它网子是很粗的，就是一些零钱啊、铜板，如果不小心掉下去，它会堵住而已。它其实基本上棉絮量也是很少的。那各位不用担心说会堵住啊，因为本身棉絮很少，它要分3次把它排掉嘛，不像一般的洗衣机，你的那个棉絮过滤器要整个脱水完，你要衣服拿去晒的时候才有办法去清嘛，所以它会结成一碗很大，有没有一坨？我们分3次，量又很少，所以几乎没有。所以会不会堵住这个排水管？其实是不会啦。各位这个过滤了，就跟滚筒一样，不伤衣料。它其实欧美国家用了那么多年，有没有说因为使用这样的去堵住的，并没有嘛。所以各位可以放心使用。OK。今天就简短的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啦。那的确大家有很多的这个疑问可能意犹未尽。待会讲师都还会待在这边那课后还可以再找讲师这边我会跟大家做一个经验分享，好不好 ？OK， 那今天就谢谢各位了，谢谢。好的，非常谢谢David老师。好，如果等一下还有疑问的话，也欢迎大家在会后呢都可以找到David老师，会继续帮大家做解答。好，那相信呢，各位在今天呢已经上完课之后，有感受到雅居真的是非常的用心我们都是要创造出最新最棒的产品。